另外来看到，每年的5月开始，清零渔船涌入了北部的近海，也就是崩灰亚渔船要开始来忙碌的时候了。那么这一种用崩灰亚的方式，目前全国只有剩下金山、黄港的4艘渔船会用崩灰亚的方式来捕鱼。为了让民众认识传统的捕鱼方式，新北市农业局也要来举办金山崩灰亚的相关展演活动。你知道什么是崩灰亚？新北市农业局为了让民众认识崩灰亚，在市府举办金山崩灰亚记者会，现场以影片介绍黄火渔法的作业方式和历史。另外，金山渔会首创崩灰亚歌舞，传承这项富有意义的渔法。崩味这个一般的市民都不晓得，因为在民国初年的时候我们金山地区就是生产那个黄火，那这个渔民利用这个现有的土地，他们当地的一个黄火，然后聚光的鱼有聚光性，所以他们研发就现在目前台湾有4艘的渔船都在我们的新北市的黄港渔港，所以他们利用这个黄火聚光性的，然后捕这个渔获，结果渔获的量非常多所以一年就这样传承下来。那最近大概前一阵子都已经没落，都没有在做这个动作。可是那个新北市政府觉得这么好的一个传统的一个捕获鱼的方法，能够继续发扬光大，所以我们在前年的时候就开始来推广。那去年跟今年特别不一样，就是我们都是岸边表演，但是今年我们就特别请我们的市民坐船去亲身体验崩味的这个亲身体验的一个乐趣，这样。为了让更多民众认识这项传统渔法，新北市农业局和金山渔会结合渔村文化、休闲渔业等概念，配合清零渔汛，在7月5号和6号的夜间，在黄港渔港举办2014金山崩灰亚展演活动，并且推出乘船出海体验行程，供民众现场来报名，原价1500元，现场优惠每人500元，限量只有100人。有兴趣的民众可以上网来查询。中嘉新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